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黑神话悟空16种披挂套装排名。除开闪现，黑神话悟空一共有16个套装，因为材料霓虹云涛的稀缺度，如果不开修改器需要六七个周目才能够全部升满。那到底哪种套装值得升呢？今天就来聊一聊黑神话悟空披挂套装排名，主要从上手容易程度、强度和玩法多样性排，权重是3:5:2。强度就是能造成的伤害，上手容易程度就是玩家需要多好的技术和多长的练习时间。玩法多样性是指对于三种棍法有没有要求，对于法术搭配，对环境有没有要求。跟他16个套装里有15个都是按照这个标准来排的，唯一不按这个标准的我会放在第一个说。那么正片开始，先说不需要升级的三个套装。神针大圣套，下限很高，上限一般，游戏第六章主线就能够拿到，穿上它就与大圣一般无二了。后续如果需要伤害对比，我都会拿大圣套作为参照物，拿到就能用，不用升级，不用去特别考虑打法、场地、敌人类型等等，国民度无可比拟，大家就是为了这个买的游戏。如果游戏添加幻化功能，那人人都是大圣。上手容易程度 A， 强度 A， 玩法多样性 S， 但是这些都不重要。当打败4个 boss， 看了一件件大圣套穿在了自己身上，然后又拿了金箍棒，我觉得我看到了我发售前想要看到的东西，可以帮我把它排在 S。 牛魔套也是大力套，增加很多防御，虽然防御在高中目表现乏力，但这里防御是为了给武器混铁棍加伤害的。说到攻击能加棍时，四件套有霸体效果，配上青田葫芦、干河烧、博山炉、梭罗琼牙，你可以做到战撸 boss。 在打靶上也没有什么需要注意的，想怎么打就怎么打，突出一个你打你的我打我的。一定要说缺点的话，就是用起来会上瘾，从此不再仔细观察 boss 的出招，玩久了技术和意识会疯狂下降。哪一天父母心血来潮想一起玩，结果开荒卡关让你帮忙，你打起来或许比他们还菜。上手容易程度 S， 强度 S， 玩法多样性 S， 总评 S。 反品大圣套，套装效果是根据根器数量加防御，二周目往上根器配上混铁棍就已经可以打出不俗的伤害了，三周目打完伤害更上一大层，可以超越牛魔套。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对但是它没有牛魔套的霸体效果，所以用起来还是需要见招拆招，需要躲闪，很难做到战撸。上手容易程度 A， 强度 S， 玩法多样性 S， 所以我把它排在 A 加。接下来是需要升级的套装，夜叉套，增伤 25%， 但是会让你的伤害减免变成-30%，血量低于 40% 后增伤更进一步，感觉可以达到将近两倍的伤害。如果一棍子打不死对方陷入腐战，可能就会比较危险，尤其是在包周目。如果不玩一激流正常打的话，上手容易程度 C， 强度 S， 虽然会增加两个力棍技能的伤害，但是穿这个图示图的增伤并不一定要用力棍，所以打法多样性是 S， 总评是 A。 行者套，初始套装加分，跑图神器加分，走着走着就能续棍时还能增攻击，跑起来飞快还好看。 BOSS 战斗中配上巨型散器非常实用，缺点是三段蓄力在空中有概率会失去这个攻击 buff。 网络上呢确实有办法让三蓄吃到加成，但是如果你能够每次掐着秒打三蓄的话，那强度是稳稳的 S， 但是上手程度怕是只有一个 C 了。如果正常来打的话，那就算一半一半的持这个攻击力 buff 吧，很容易上手，围着跑就行了。伤害上不管是堆暴击还是镜子表现都不错，打法有点局限，最好是以劈棍为主。上手容易程度 A， 强度 A， 玩法多样性 A， 跑图神器加分，总评 A。 但如果哪一天版本更新游科稍微延长了加攻击的时间，三续能稳稳吃到加成，那就是 S。 青铜套，专门为了定身量身打造的套装，
也是前期就能拿到的套装。我感觉大部分人会在银狐那里吃瘪，很大原因是因为它是大部分玩家见到的第一个不怎么吃定身的馆，但是不妨碍大家前期拿到后就放不下来。只不过吃完这套披挂就与安神和镜之剑和大杀器说再见了。定身大家肯定都用得很溜，上手容易程度 A， 强度 A， 玩法多样性 A， 综合起来 A， 乌金套专门为巨型散器打造的套装，会让你巨型散器的假身持续时间增加，三件套能让假身带伤害，鞋子可以增加破影一击的伤害，非常强的散件。这里是稍微测试了一下破影一击配上十二重柔焦的效果，能打出巨额伤害。诶，上手容易程度 A， 强度 A， 打法多样性 A， 重评 A。 玄铁套专门为了铜头铁臂量身打造的套装，成功后能增加下一次攻击的伤害，还能增加棍势和减少回转时间。这里展示一下和扫黄龙的二人转，啊叫上手容易程度 A， 强度 A， 打法多样性 A， 总评 A。 这黄套四段蓄力打中对手会制造一个分身，是个很有意思的套装，但整个套装也就仅仅是有意思而已了。分身可以获得伤害减免，但是就我用分身流尝试下来，时间才是分身最大的敌人。臂甲是个非常好的闪件，石破什么的可以一直往上叠加暴击率，但套装的话很一般，上手容易程度 A， 强度 B， 打法多样性 A， 总评 B。 不进套不进四件套的打法就是以变身为主，化身为辅，变身就是广之救我，化身就是幽魂磕头。变身化身会带黑泥，黑泥状态下翻滚或者闪身神力会恢复，但翻滚的速度很难受。如果配上一些元气消耗少的变身，比如不空，可以时刻保持高免伤，配上青田葫芦、博山炉、梭罗琼崖、定风珠等等，可以稳定在 60% 左右的减伤。因为可以加速神力恢复，打法比较依赖变身，需要你对变身熟练掌握。某些变身真的很强，不仅3000阳雷毁天灭地，还能连死一些很强烈的妖王。上手容易程度 B， 强度 S， 打法多样性 A， 总评 A 加。金身四件套和金身加不进的混搭，这个我放在一起讲。金身的四件效果在推图时很好用， BOSS 战中下身可以替换为不进套，增加伤害减免，玩法上依赖化身技能，但选择可以很多，可以用损居石加相克打冰冻流，可以用不能持续的压制，可以用不空快速闪避。这里很推荐不能，虽然需要专门的练习和一定的操作，但受益很大。而且本作54个金魄只用大头，简直是少玩50块，对吧？上手容易程度 B， 强度 S， 打法多样性 A， 总评 A 加。龙鳞套增加雷折伤害和雷折抗性，如果不带先包10片，这俩总有一个用不上。一周目用飞龙棍效果不错，但在玩法上就推荐最好举恩利棍了。二周目配上天龙棍，伤害是提高了很多的，加上给怪上了雷折之后伤害绝很高，而且什么棍法都可以用，但同时也给自己上雷啊，就变得非常危险，是雷版本的夜叉套，而且还不能玩一击流，需要非常好的技术来支持这套塔吧。上手容易程度 C， 强度 S， 打法多样性 A， 总评 A。 藏风套效果是闪身获得棍式，
闪身减少法术回转时间，还能回复法力，但是缩短，这里注意是缩短翻棍无力时间。高手下技术好的可以打得非常有观赏性，上手容易程度 C， 强度不好说，因为我这个也用得不太好，是很不好，闪早一点都无法触发完美闪避，更别说触发三次完美闪避了。我不太好给，我总评给个 B 吧。如果大家觉得我给低了，就把高手的世界 UP 不懂打在弹幕里。羽饰套装，手用的是架毒手，逻辑是用坤棍、绣花针等等一系列东西堆高暴击率，然后泡酒物倒马毒钩让自己中毒。不仅羽饰套装的四件效果可以让你增加 20% 的伤害，金破情郎仙能让中毒的你暴击率更上一层楼，伤害很高，而且下毒手还能让对方持续中毒，加上金破情郎仙开场就放毒池，持续时间很长，给 boss 上毒的效率异常的高，玩起来非常无脑，会让你有一种 boss 顶着 debuff 来挑战伤害特别高的我的感觉。上手容易程度 S， 强度 S， 玩法多样性 S， 总评 S。 昆奇套，吃药吃药，若论出身更不公道，吃一颗弹药能够获取一管的蓄力很方便，但我完全可以吃个绅士丸然后等一段时间，我这里强度给到 C， 是因为它并没有什么特殊伤害加成，玩毒用羽饰套装更好。这里伤害高只是单纯因为吃了药上了 buff， 而不是因为穿了这个套装，其他任何套装同等条件都比它强。上手容易程度 A， 强度 C， 玩法多样性 S， 总评 B。 对了，锦灵套，水战很强，地周目的大圣快乐套、土地快乐套、虎先锋快乐套，虽然不会限制你的打法，但是应用场景很受限制，不考虑 bug 的情况下，上手容易程度 A， 在水战中强度 A， 其他时候强度 D。 高周目恢复量根本就不够看，除了在水里打打青蛙，这边多样性也是 B， 我把它排在了 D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，这就是我给的排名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大家心目中的排名又是怎么样呢？欢迎评论区踊跃探讨，我再打一把就是。